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掀开经本第153面，153面，倒数第三行，从注解的第六段看起。此偈文中暗示告诫学人有三：一，令啊，这个不是令字啊，是经啊，很重要，经是啊，经是受人轻贱，是先世重罪所致。凡遇此事者，应生畏惧心、顺受心。这个地方，是从经文当中体会佛的慈悲教诲。这些话可以说是我们一般人呢，人人都遇到这样的境界。换一句话说，我们每一个人无始劫以来所造作的罪业都很深重，特别呢是从修学大乘经论为人亲见这一方面，很明显的显示出来。如果对于这个事实真相不能够明了，不能够体会，总免不了会退心。这个事情我们看到的很多很多，学佛人退心，遭遇着逆缘退心的很多很多。遇到这个境界，对佛法产生疑惑之心也很多，甚至于怨天尤人，佛菩萨不保佑他，这种人呢，我们也常常见到。读到这一段经文，如果我们细心去体会，过失还是在自己这一边，自己业障深重。那么这种境界对于真正通达佛理的人来说不是坏境界，消业障实在讲呢，是好事的，我们求之不得的事情，所以应该生畏惧心，
这个微距，就是因果报应丝毫不爽，纵然是认真的受持读诵，过去式的恶业还是那么样的重，还是会现前，这是让我们警惕，从今之后起心动念不敢再造恶业，这才真正的体会佛菩萨教诲的意思。那么现前的境界呢，要顺受，顺受这个一时容易，短时期也还可以，有时候长时期呀，譬如这都是我们平常啊很可能见到的，你自己学佛了，天天受持读诵经典，你的家人眷属不学佛，毁谤佛法，甚至于对你呀轻视，说你迷信，这个很麻烦。外面是人来说嘛，我们避开就好，这个家里人躲都躲不过啊，天天要在一起的，长年累月的要受这些讥讽啊冷淡啊，那么这些言语态度这个忍受很难，但是一定要忍。从这个地方才真正知道自己业障很重很重啊，要不然呢，受持读诵啊应当是被人赞叹的，欢喜赞叹的啊，怎么会遇到这个境界？常常这样想啊，我们就能够安心顺受了啊，所谓是理得心安，道理明白了，我们出逆境，长时期出逆境也心安，也能生欢喜心，不再计较，一切能随顺，这个样消业障消得特别快。第二，受清净者，若受持读诵此经，俗业可消啊，应于金刚般若生归命心。这个归命比归依还要重，依是依靠，这个是业心依靠啊，以生命来依靠啊，所以这个这是真诚的表现啊，一心一意以金刚般若的理论方法来修行。说在这一句呢，就是经文里面所说的信心不逆啊，信心不逆就是一心归命。应对亲见我者生善知识相啊，这是来亲这个亲见我的啊，这些人，我们对他的态度一定是把他看作佛菩萨，把他看作善知识啊，我们自己是修僧，自己是业障深重之人啊，那么这个样子消业灭罪就快了。忍清净寂应堕之间断，这是读诵大乘，尤其是读诵圆顿经典，依教奉行，
那么还受这些逆缘逆境，自己要知道，这个就是来生要堕三恶道的预兆。若不是遇到佛法，必堕恶道。这一桩事，我们越是冷静地去想，冷静地去观察，才晓得佛所讲的是事实，绝不是妄言，绝不是看到我们处的环境不好了，佛说几句好听的话来安慰安慰我们啊！如果你要这样想法呢，那你连佛的意思都不明了啊！不是安慰我们的，是事实真相。一切学人应生勤修忏悔之心，而云当得菩提是有畏德也，应生勇猛精进之心。所以在这个境界里面一定要勤求忏悔，忏除业障。佛在经上告诉我们，这个人当得菩提，要记住当得，你现在还没得啊，认真修行啊，将来会得到的啊，现在还没有得到，可是现在应当要生勇猛精进心。此经正是忏悔妙门，在华严普贤行愿当中，清凉大师为我们解释忏悔业障这一段经文里面告诉我们，佛法无论是显教密教宗门教下无量法门修行的纲领呢，这个总纲领，在佛法里面讲总持法门是什么呢？就是忏悔。不但我们要忏悔，即使到等觉菩萨位啊，他还要忏悔。为什么？那么高位的菩萨了，他还有什么好忏悔的？他那最后一品生相无明没破啊，就是业障啊，必须要忏除啊！啊，忏除了啊，他才能圆成佛道。而怎样忏悔法呢？《金刚经》上告诉我，应无所住，那就是忏悔。而生其心呢，那就是供养啊，那个就是所以是布施供养忏悔法了。《金刚经》上这两句就显示的圆圆满满啊，不但圆满包括这两愿，实在诸位细细想一想，普贤的十愿，菩萨的六度，应无所住而生其心，都包括尽了。所以这个经呢，真正是不可思议的法门。法华云：若欲忏悔者，端坐念实相。重罪若双露，慧日能消除。
这《法华经》上，世尊教普菩萨，啊，这不是教普通人，教高级的菩萨，啊，教给他们修忏悔法。忏悔有事上忏悔，有理上忏悔。这一首偈是从理上讲的，啊，是理上忏悔。它的效果无比的殊胜，能灭重罪，能破无明。佛教给菩萨什么方法呢？端坐念摄像。这一句是方法了，是不是叫我们一天到晚盘腿面壁在那打坐呢？啊，念摄像？不是。那你要是这么看法了，完全叫一文解义了。就是端坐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佛在《无量寿经》上所说的端正其心啊，心要端正了，这个眼耳鼻舌身自然就端正了。这个端是这个意思，这个端就是正，没有邪思，没有邪念的叫端。啊，那么什么叫邪思？什么叫邪念？要照本经这个标准来说，啊，这个经的标准确确实实。是华严法华的标准，心里头要有念就不断了，心里面要有思就不断了。实相是什么？实相是真如本性，念实相就是明心见性，啊，跟禅宗啊明心见性的境界是一桩事情。见性当然灭罪了，当然破无明了，无明没破，业障没消除，你怎么能见得了性？那么佛教的是这个方法，啊，这个方法好，究竟彻底，但是凡夫二乘都用不上，啊，我们当然没有办法，啊，只能够欣赏佛的教诲，事实上啊，我们做不到。这做不到啊！要是真做不到，那么佛这一句话呢，又好像在吊我们口味一样，跟我们开玩笑啊！讲的我们做不到，我们听到都难过的。啊，他老人家还有补救的方法，让我们也能做到。那是什么方法呢？就叫我们呢夜心称念阿弥陀佛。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虽然不是实相，但是它确确实实跟实相啊非常接近，用这个方法决定能达到实相。这个法门叫妙，无上微妙法了，就是称念阿弥陀佛求生净土。那么由此可知，
真心切意，一心一意求生净土，就是端坐念实相。他的心端正了，这个坐的意思是表示不动，我们的决心不会为世间五欲六尘所动，不会为其他法门所动，这叫端坐，不是一天到晚盘腿面壁，是这是一个形容词，是个比喻，我们的心不动。那么这个坐于坐禅，诸位看六祖大师在《坛经》里面就解释得很清楚，他这个坐就是如如不动的意思，不动心叫坐，不着相叫禅，内不动心，外不着相，这叫坐禅。他老人家这么解释的，不是在禅堂面壁一天坐几炷香，不是的，他行住坐卧通通是禅，那都是坐禅，这是《坛经》上所讲的，所以此地这个坐，跟六祖大师讲的一样。重罪若双怒，极重的罪行，无量劫所造的阿鼻地狱的罪业，罪业再重，就像霜，就像露水一样。霜跟露，太阳一出来就没有了，就蒸发掉了。这个是我们常常见到的啊，我们懂得的。慧日能少消除，或者智慧啊，般若智慧开了，再重的罪业就消除了。为什么呢？诸位要晓得，真心本性里头啊，只有般若智慧啊，没有业障，没有重罪啊。罪业是什么呢？别这么说，你一了，般若就变成重罪业障，觉悟了啊，重罪业障又变成了般若，就这么回事情嘛。由此可知，重罪是迷失了自信，现的妄想、虚妄想啊。马明菩萨在《大乘起信论》里面告诉我们呢、本觉本有。本觉就是般若智慧，本有啊，不觉本无啊，不觉就是迷惑无明啊，本来没有啊，所有一切业障，这个重罪都是从迷惑颠倒里面的现的妄想，所以这个东西不是真的，是虚妄的。可是你要记住，只要你还有妄念，这个东西就有啊，你有妄念就有业因果报，就有六道轮回，就有三恶道在等着你去受啊，这个不可以不晓得。如果我们这个念没有了，最低限度《金刚经》上讲的四相四境真的没有了，那就恭喜你，你的重罪变成般若智慧了，对，转变了，
就变成了般若智慧。此经之体即实相也，凡是大乘经都是以实相为体。体是什么？体是这个经的依据。现代受过高等教育的人，凡是遇到一桩事，他都要追根究底。遇到《金刚经》，他也会问：释迦牟尼佛依据什么理论说这部经？换一句话说，这部经的理论根据是什么？实在讲，不必等现在人问的。佛在3000年前就讲清楚了，所有一切大乘经啊，都是依实相，实相，事实真相，这哪里是假的？佛所讲的全都是事实真相，实相就是真如本性，实相就是一真法界。以这个说的，所以端坐念实相，这个经之体就是实相。立相立念呢，正是观实相。这个端坐念，念跟观的意思是一样。念实相怎么个念法呢？是不是心里常常念着呢？那就错了。心里常常念着叫打妄想啊，因为实相没有相啊，没有相你要去想它，把它想成一个相你错了，你把它想成一个空也错了，想成一个相啊你落在有相里头，想成空啊你落在无相里头，总而言之你都着了相，主相就错了啊！实相是空有两边都不住啊！它体是空啊，作用是有啊，所以它两边不住啊。因此，依照这个经上讲的立相立念，立相是立四相，立念是立四境啊，四相四境。都不能够执着，这就是观实相。亦正是除惑消业转报之无上妙法也。此皆理层，这个道理我们要懂啊，虽然是我们做不到，我们要明了知道。高级的那些菩萨，他们修忏悔法了，跟我们不一样。那个效果功德差别很大。那真正能够除惑或是无明，能破无明，能消业障。能转果报，而且转得非常的快速。那么在大菩萨讲这个转果，就是像普门品里头啊，观音菩萨32应一样，尽虚空变化界，一切众生。有感菩萨就有应，应以什么身得度就现什么身，应当给他说什么法门
就给他说什么法门，这都是属于转报。行愿偏远，菩萨若能随顺众生，则为随顺供养诸佛；若与众生尊重成事，则为尊重成事如来；若令众生生欢喜者，则令一切如来欢喜。故行六度，皆四财也。这个我们可以做得到，这是属于四禅。这个相就粗得多了，可是要有耐心，要有毅力，真正去做，那才叫忏悔呀！不是每一天把经文念几遍就忏悔了。那是假的，那个没用处了，要真正去做到才是忏悔法。恒顺随顺众生今天恒顺众生，顺不是偶然的顺，不是短时间的顺，恒顺长时间的恒顺，纵然是很恶劣的环境，也不生丝毫怨恨之心。我们中国古时候讲到孝道，大家都知道古人都是以舜王做代表舜王有些什么样特别的行持，这个人实实在在把普贤行愿里面的恒顺众生呢，他做到了。他凡事不怨恨别人，总是能够回过头来自己反省。他的母亲死得早，父亲娶了一个继母，继母生了一个弟弟那个继母有私心疼爱他自己的孩子对他呢就非常的刻薄，他能够忍耐没有想到这后母对我不好，没想到，他没想到，他只想到自己不会做人，自己没有尽到孝道，他能够回过头来这样想。那个日子，我们在历史上所看到的，一般人不能忍受啊。父亲以后听了他这个继母的话也不喜欢他甚至于多少次的想把他害死可是他那个弟弟呀很聪明弟弟对哥哥很尊重也帮了不少的忙到最后全家被他感化了以后姚王知道这种事情
知道这个自己国家出了这样的一个贤人，把他请出来，王位让给他，舜王两个女儿嫁给他，能够孝顺父母啊，就能够尽忠于国家，就能够爱护老百姓。所以这个忍让啊，那是做到家了，恒顺众生呢，真的他做得很圆满了。忍人之不能忍，从来没有丝毫怨天尤人的这个意念，这个念头都没有，念念都是改过自新。为什么我得不到父母的欢心？他总是从自己这边想，没有想，不想到别人呢怎么样怪罪他。所以时日长久了都被感动了。所以啊，随顺众生，要恒顺众生。随顺众生呢，就是供养诸佛。这个里面有两层意思，一个是广修供养里面的法供养。法供养第一个是依教修行供养，佛教给我们随顺众生，我们真做了，这是依教修行供养，这供养诸佛。第二个意思，一切众生皆是未来佛，我们随顺怎么不是供养诸佛呢？一切众生皆是我们现前的善知识啊，我们与一切众生相处啊，才能够真正做到断恶修善，才能成就自己圆满功德。你离开一切众生到哪里修行啊？所以这个意思很深很深。若能尊重尘世，则为尊重尘世如来。前面讲诸佛，这个地方讲如来，意思不一样。诸佛是从相上讲的，如来是从心性上讲的，如来是性德。为什么要尊重一切众生？尘世就是佛物啊，我们现在人家佛物啊。为什么我们要服务一切众生？开发心德。如果你自己明心见性，你一定跟诸佛菩萨一样，全心全力为法界一切众生去服务。众生有感，佛菩萨就有应，从来没有一个空过的。所谓佛事门中不舍一人呐，尊重尘世，这个佛务不是随随便便的，恭恭敬敬，尽心尽力，这叫尊重。不是尽心尽力，随随便便，敷衍敷衍，这个不行，这个不是诚信修行，所以诚信起修啊，这个信的是真诚，是恭敬，尽心尽力，
那么由此可知，菩萨必须从修德当中才显示出性德。这前面这一句啊，若于众生尊重成事修德，后面这一句显示你的性德。若令一切众生欢喜者，则令一切如来欢喜。众生欢喜，为什么佛就欢喜了？一个能令众生欢喜的人不容易啊！啊，我们现在走到外面，令一切众生讨厌呐、啊，他哪里生欢喜心啊？讨厌我们呐、啊！啊，那么由此可知，能令一切众生欢喜的人，一定是依教奉行的真佛弟子啊，那不是假的啊，才能够令一切众生生欢喜心。这一点非常重要。我们人在这个社会上不能离开社会单独生存啊，不能离开人群大众啊。那么由此可知，人与人相处，这是大学问。中国古代的教育把这个列在教育里面第一个项目，非常重视。你应当先学做人，然后才学做事，把做事摆在后面。孔老夫子教学四个科目有先后次第，第一个是德行，你看德行是做人的大根大本。第二是言语，这个说话是学问的啊，会说话的人人家很欢喜，到处得人帮助，不会说话的人一开口就得罪人，就给人结了冤仇啊，不共戴天，麻烦大了。所谓是口为祸福之门啊，会说话的人就得福报，不会说话的人就遭灾祸啊。说话不容易啊，所以父子教学言语列在第二啊。第三正事，正事就办事，就是我们今天讲技术能力啊，将来你在社会上呢谋生的这个能力啊。最后才是文学，你看孔老夫子非常重视现实啊，你的生活过不去了还谈什么文学啊，必须你物质生活没有问题了，文学是精神生活啊，先在物质生活上能够有温饱过得去了，然后才讲究精神生活啊，把这个生活这个水平往上提升啊。这2000多年前啊，咱们中国古圣先贤呢这样教导大众。那么佛法教人呢也是如此，我们初学佛的时候，老师看到现在都不懂理啊，于是他老人家很慈悲啊，我们同学们也要求啊，请他老人家在《礼记》里面选了几篇为我们讲解啊。老师特别告诉我，我们这个时代已经谈不上学理了，谈不上了，
不过学一点呢，有一个好处。什么好处呢？希望跟社会大众相处啊，不要叫人讨厌你。我们能达到这个目的啊，那就算不错了。啊，所以他给我们还讲了一点，啊，自己也编了一个小册子，叫《常理举要》。啊，我们把《常理举要》啊，也编在我们净宗同学修行守则的后面。啊，目的是在哪里？这是最基本的礼节要懂得，不懂得地缺，你自己是不知道的，别人讨厌你，不欢喜，不欢迎你，所以说最基本的这个礼节要懂得。那么这是讲啊，能令一切众生的生欢喜心，一切诸佛欢喜。因为这一个道理，佛教菩萨修六度。六度就是四禅啊，教你修布施，教你修持戒。持戒就是守法了，守规矩啊，这个意思是广义的，不是狭义的，守规矩守法，教你忍辱，教你精进，教你禅定，教你智慧，这都是属于此禅。若但读诵而不受持，只能种远因，不能收大效。这一条很重要。大概我们一般人呢，也可能是多数人学佛了，只知道读诵，不晓得去照做。因此，这个好处啊，不能说没有，好处不多，只重原因。这一生当中收不到效果，这是真的。不要说其他法门，单以念佛法门来说，念佛的人很多啊，往生的人不多。到我们现前一般来看，大概一万个人当中，这一万个念佛的人，不念佛的不算，一万个念佛的人真正能往生呢，可能有嘛三个五个，比例很少啊。为什么他不能去呢？他虽然念佛，这个世间呢，舍不得放下，所以他去不了啊。心里很想去，又挂着这一头，又放不下。许许多多人呢，都是这样念佛的。这个世间，丝毫放不下。都不能往生，这个要注意到，要彻底放下。这个放下了就是受持，不肯放下，不肯依教奉行，这是执重原因。我们过去生中，无量劫来生生世世修学，都是种原因，没有收效果。你要问原因，那个原因大概都是放不下。那么这一生呢，要好好的想一想，要不要放下？要不放下了，那再搞轮回，再来生再来。
那就干着这一套了。如果想通了，哎呀，对，不再搞轮回了，轮回实在没意思，彻底放下了，你就决定往生。知门正福不能开慧，受持能够开智慧，读诵不能开智慧，读诵只能够增福，只能消轻业，不能灭重罪。轻的罪业可以消，重的罪业没用处，你这个力量不够。学佛若不从此经入，纵令苦行无数劫，只能成菩萨，不能成佛。这个后头这一段我们要多多的念几遍，记在心上。这个经怎么个入法呢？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应无所住而心不实，这是真正受持金刚般若。如果不懂得这个原理原则，无论修学哪个法门，纵然你是无数劫的勤苦修学，你只能成菩萨，不能成佛。诸位要知道，此地这个成佛是指原教初住菩萨。那么换一句话说，你不依照这个经修，你所成的菩萨全教菩萨啊，藏教、通教、别教的菩萨，原教的菩萨没有你分。《金刚经》上所讲的诸佛，你看姜维农居士注解里都讲得很详细。那个诸佛是从原教初住讲起的，天台家所讲的分真解佛，他是真佛，不是假佛。《华严经》上讲的41位法身大士，这是真佛。原初住菩萨就有能力在十方法界当中啊，示现八相成道，应以佛身得度，他就示现佛身。所以这个地方讲的成佛了，就是原初住以上。再看底下一段，曰供佛显，须菩提，我念过去无量阿僧祇劫，于燃灯佛前得值84000000亿诺由他诸佛，悉皆供养成事，无空过者。那么这些话都是真话，是释迦牟尼佛为我们现身说法，这是他过去修行所经历的这些事。我是世尊自称，过去这个小注里面有说明，我们看注解，由性位而初住而成佛，经历时间，或言或粗，全是其人根器之力的，功恒之情惰，
二智不同，岂可居之？释迦牟尼佛无量劫修行才证果的，不是三个阿僧祇劫。通常讲三大阿僧祇劫，佛是方便说，要说再多了怕人吓住了，这成佛没指望了，算了，不要学了，是这个意思。佛虽是方便说，有没有骗我们呢？没有啊，我们晓得三大阿僧祇劫是从圆教初住菩萨开始到成佛啊，那初住以前呢他没算啊，就好比这个现在一般人跟你讲，哎呦，你要拿一个博士学位啊，都要两三年的时间呢，这没说错，两三年就可以拿到了，但是那个硕士、大学、中学、小学没算的，那个没算进去啊。所以这佛给我们讲三大阿僧祇劫，就好像你拿博士学位一样，是从缘初住算起的，那么缘初住以前都不算的，那个要算起来，那就变成无量阿僧祇劫了。华严上跟我们讲无量阿僧祇劫，是把这个初住以前那个时间统统算进去，这就变成无量阿僧祇劫了。于燃灯佛前，不是讲燃灯佛后，因为世尊遇到燃灯佛，他已经是八地菩萨了。那个这个就是讲八地之前啊，从初性位到八地以前呢，他值八百四千万亿那由他诸佛，我们想一想，佛在无量寿经上讲阿舍王子过去生中，他们曾经供养四百亿佛，我们一听四百亿佛，哎呦，这都吓呆了，这还得了啊？你看看此地，八百四千万亿，后头是那由他啊。这供养四百亿佛跟这个一比，那是小巫见大巫，差太远了。所以我们过去生中的善根福德不能小看了，每一个众生都有过去世，乃至我们今天看到蚊虫蚂蚁，他现在躲在卧道，他前生没有学过佛吗？那我们怎么敢说啊？说不定将来蚂蚁比我们先成佛啊，我们还落在他后面呢，这是非常非常困难。他躲在卧道受这个罪报如果这个罪报受尽了，在这人生闻佛法，凭他过去生中的善根福德因缘，也许比我们早成熟。所以我们知道这个道理，晓得这个事实，对于一切众生不敢轻慢。像这些众生比修行人早成佛的多得很啊，那么时间或延或促，
延是延长，时间延长了，粗是缩短了。他成佛早成佛了，提前成佛了，这种情形也很多。以世尊来说，世尊跟弥勒菩萨这两个就有很大的差别。如果讲历届他们同学来说呢，弥勒菩萨应该早成佛。释迦牟尼佛是后学，弥勒是学长啊，结果变成呢，世尊先成佛了，他还当不处菩萨来接他的。原因在哪里呢？世尊勤学啊，因为勤学这个功恨超过弥勒菩萨，由此可知。发奋精进努力那个功夫不会白费呀，一分耕耘呢一分收获，所以完全看一个人根性理论以及他的功夫的勤动，他要很勤奋他成就就快了，他要懈怠他成就自然就缓慢。我们念佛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到极乐世界什么时候成佛也是这么个道理，极乐世界决定没有退转，保证你一生成佛。有人到西方极乐世界很快就成佛了，有人在西方极乐世界还要住几个大劫，甚至于几十个大劫，这个都不一定。这几十个大劫对西方极乐世界的人来说是无所谓的，他无量寿。这几个大劫、几个阿僧祇劫对他都是很短的时间，都不是很长的。供养。简言之，即饮食、衣服、卧具、汤药，四时供养。这是简单说，佛在戒经里面常常讲的。在家的佛弟子有义务要供养出家的佛弟子。为什么呢？因为出家的佛弟子把生产的事业放弃了，于是生活要靠在家的同学来供养。为什么把生产事业放弃呢？专心修学，续佛慧命，弘法利生，他做这个工作，所以这是这个在家同学应当要供养的，如果没有这些人发心，佛法在这个世间呢就要断绝，就不能够传递下去，那么这是我们必须要知道的。可是佛说得很好，那么这是不是给在家同修啊增加了很多负担呢？没有，佛说在家同修对于出家人这个供养啊是有限度的，就这四桩事情要供养他饮食，当年在世这是托钵的制度，所以出家人的托钵者一定要供养他饮食，要供养他衣服，他的衣服不多，在印度只有三衣一钵，衣服不是要常常供养的，饮食是天天要，衣服
穿破了不能穿了，再供养他一件了。啊，他也不可以有很多衣服啊。啊，再有是物具。啊，那个时候的出家人生活非常清苦，日中一时，树下一宿。啊，佛陀在世的时候这样的，并没有房子住啊。啊，树下一居啊，这个一宿啊，那底下也要铺垫的东西，啊，我们现在叫具卧具。啊，可是现在这个出家人这个卧具已经不当垫背用了。他拿来做拜佛、做拜殿用的，啊，你看，在这个我们佛门啊大典礼的时候，老和尚在当中拜佛展具，啊，其实那个具是从前的卧具啊，不是铺拜殿的，是卧具，这用途现在都变了，啊，那么现在我们还有这个，实在讲是纪念的性质，知道从前。生活是那么样的清苦，我们现在过得已经是太舒服了，啊，再要不用功不努力的时候，对不起从前的人啊，啊，让我们生惭愧心，啊，是这个意思。倘要这是生病的时候，一定要供养医药，啊，所以这叫四次供养，啊，从前出家人只接受。谢谢。世尊灭度之后1000年，佛教传到中国，传到中国来之后，我们要晓得中国人的意识形态，也就是对宇宙人生的看法，跟印度人不一样，中国人的生活方式也不一样。过去这些高僧大德到中国来，他们非常聪明，要度中国人，佛法必须中国化，啊，生活方式完全依照中国人的，我们中国人欢迎呢，很喜欢呢，那对我们好像只有便利，没有什么不好的地方啊。啊，于是我们穿的衣服呢，穿这个海青的，啊，这个海青这是中国衣服啊，这不是佛门的，佛门的只有这一件皮衣，这是佛门，而且这件皮衣呢，在我们中国又把它缩小。只有原来那个衣三分之一大，啊，我们从前用袋子系，袋子系麻烦，现在用扣环，啊，用这个扣环，啊，省事多了。那么原来那个衣呢，现在斯里兰卡、泰国小乘佛教还是原来的，你看他那个衣很大，裹在身上，啊，原来的衣是那么样的呀。我们中国把那个缩小了，这样比它方便多了。中国化啊，在我们自己这个衣，因为我们中国在印度的北方，气候比较寒冷啊，这个三衣是决定不能保暖的啊，所以在我们自己这个衣服上的时候，披在外面是表示一种纪念的意思啊，所以。衣着还是我们自己的这个服装，啊，这个海青是汉朝时候的服装，啊，汉朝时候的，一般读书人，啊，大概是不做粗活的人，啊，穿这个服装，长袍、宽袍、大袖子，袖子很大，啊，所以这是中国衣服啊。这个不是出家人的衣服啊。那么出家人到以后跟在家人这个衣服上差别呢，就是出家人穿这个衣服啊，朴素，
在家人的时候一定绣花纹，袖子上领子上他都绣这个花纹，花纹代表身份啊，就古时候这个什么样身份人呢，绣什么样的花纹，便于行礼啊，在社会上分这个尊卑高下啊，便于行礼啊。你看这个从前皇帝啊，也是穿这个服装嘛，他绣的是龙啊，那个龙啊，五个爪的那个龙，那是皇帝穿的。四个爪的龙，你看龙有四个爪的没有？你仔细看，那是亲王，那个地位啊就降一等了。这三个爪的呢，那地位就更低了，就更低了。那是这个皇族里面，虽然都是龙袍，看那个爪多少，那个阶级从那里分。你们注意看，你会看到，你就看到。所以啊，他文武百官呢，他这个衣服上叫章服，他这个图案的时候代表阶级，衣服的颜色也代表身份，代表阶级。那么出家人穿的呢，穿素服，在从前出家人穿黑色的、灰色的，穿灰色、褐色的多。没有花纹，是这样的。那么在以后啊，这个佛门里面就老和尚主持法会呢，大家希望庄严一点，就换成了黄色的，是这个袈裟就变成红色的啊。这个实在上都不是如法的啊，如法的这个是袈裟应当是叫杂色衣染色衣。我们现在讲是这个深咖啡色的，差不多是这样的颜色，它是各种颜色混合起来染色的。那么像这些常识，我们也要懂得，也要懂得。所以现在人呢，有些人提倡我们出家人应该，要换衣服，换成我们普通的衣服，这在理上讲得通。但在事上讲啊，有流弊。那出家人都换成在家衣服，跟大家分不开了。出家人在外面去为非作歹啊，也没人知道了。所以有些老和尚主张，这个衣服还是好。他出去之后，至少他要收敛一点，规矩一点。一眼就被人看出来了嘛。这是确实有这个好处。那么我们现在出家人穿的衣服。这个海青是汉朝的，我们穿的长褂这个短衫呢，明朝的，明朝的服装，所以这个服装实在讲呢，比现代人穿的服装啊舒服，现代人穿的服装都是很自小啊，绑在身上绑得紧紧的，我们看到这个样子都很可怜，就是好像很苦啊，是，这衣服穿得宽宽大大的，很舒服。那么这是一点常识，我们在此地顺便说一说，就是这个供养的时候，佛教到中国来之后，这个生活方式啊变了，变更了，所以我们的衣服啊也就多了，那么也不是脱钵了，中国人对于这个脱钵是看得很轻，就讨饭的嘛。尤其这些法师从印度来，这是国家聘请来的，是国家的宾客，到以后变成皇帝的老师，是皇帝老师出去要饭，那没有一个人不骂这个皇帝了，他还能做得成吗？于是乎啊，也要造成宫殿式的房子，皇帝住的是什么样的房子，他的老师供养老师也要用这种房子来供养。所以这样的佛弟子在中国身份呢就被提高了，帝王寺啊。那么中国人古人呢对于皇帝是非常尊敬，上行下效，皇帝敬佛，全国老百姓人人都敬佛，所以佛教育在中国比儒家
孔孟这个教育的时候发展的还要快，效果还要大。啊，这对于中国文化影响很深很深。啊，那么从前寺院早期是国家建的，啊，像白马寺是国家建的，啊，第一中国第一个寺院。那为什么称之为寺？这个诸位也必须要知道。你要明白这段历史，你就晓得佛教不是宗教。汉朝时候，政府办事的机构、机关呢，那个名称就叫寺。所以皇帝下令，就直接归皇帝管的那个办事机关呢，一共是九个单位，名字都叫寺。寺的长官叫卿，我们听到古人讲的公卿啊，这个卿就是寺的长官。中国古代政治制度，实在讲啊，也非常之好啊！啊，诸位要熟读历史，你就晓得，古时候的制度好。啊，他的军权跟相权也分得很清楚。啊，所以你要说是从前皇帝都专制，专制的少。啊，并不是每一个皇帝都专制，专制是少数。而且凡是专制，后果都不会好。以前皇帝读圣贤书啊，思想都非常开明啊，确实顾虑到老百姓，他怕后人骂他是个不好的皇帝啊，所以军权跟相权啊分得很清楚啊，宰相是他任命，那确实有权管理国家的政事。那么宰相底下办事的机关称部，所以宰相下头有六个部啊。部的长官那个时候叫尚书，我们现在叫部长，从前不叫部长，叫尚书，尚书就是部长，侍郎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次长。副部长，两个侍郎，就左右两个侍郎，就是我们现在好像是两个副部长，两个这个次长，那么由此可知，佛教到中国来的时候，成立一个办事的机构，就用寺，跟皇帝底下办事的机关平等。他是办事机关呢，他不是庙啊，那里头不是供神的，不是供大家拜拜的，不是的。当年的佛寺，他主要的这个工作，第一个是翻译经典，他是一个学术机构；第二个是讲解教导经典，从前是这样的。这个寺的名称用白马，我们中国人厚道，经书佛像是白马从印度驮过来的，他的功劳也不小啊，我们要纪念他，不能忘掉他，这个寺的名称呢就用白马。古人这个心都厚道，连有功劳的畜生都念念不忘，何况是人。当初白马寺塑造的那个白马，我相信一定就是原来那个马的形状，塑造那个形状，
纪念他了，不容易把经书佛像从印度背到中国来啊。那么因为生活环境不一样，所以供养的方式也就不一样。佛法流传到今天啊，时代啊久远，凡是一桩事情传久了，弊病是免不了的，所以现在的弊病就很多了。古时候出家人，你看看念念古书，贫僧的出家人、修道人都很清贫，没有一分钱的啊，所以走到什么地方，的的确确都有善行人自动啊来供养啊。现在这个社会不相同了，出家人在这个社会上都是富翁了，富僧不是贫僧的。这供养多了，这个生意富啊，麻烦就来了，道心就没有了啊。佛在3000年前对于现代这个社会看得很清楚很明白，所以在经上无数次地提示我们，集财丧道啊，要把财看重了，名利看重了，道心就没有了。在家同修们还能修一点福啊，啊，他虽然没有道心呢，他还能修一点福啊。出家人呢，你修什么？福也修不到啊！啊，说个不好听的话，就造业。现在想一点点福，是在讲那个福假的。嗯，集那么多钱财，集那么多产业，存在你妄想之中，不打妄想啊，实际上呢一样都不是自己啊。你每一天你还是穿出家人衣服，你总不能做一套金衣服来穿吧，你也不过就是吃三餐饭而已啊，怎么样享受啊，还是有限的。而造作的罪业，不久就到阎罗王那里去报道了，三途苦报，那个十界之长也是不可思议。为什么好心出家去造罪业，将来要去堕地狱，这不叫愚痴啊！啊，世间人还有哪一种人比这个更愚痴的？我想没有了。啊，在家人想堕地狱不容易，啊，那要造忤逆罪才堕地狱。可是出家人做堕地狱太容易，太容易了。啊，所以古人常讲啊，地狱门前僧道多啊，这个话说的是有道理，不是随便说的啊。因此那么现在这个佛门供养已经成习惯啊，只要你穿这个衣服就有人来供养。那供养怎么办呢？啊，要懂得转供养啊，他那供养我了，我那头就去了啊，将来自己不能成就啊，就是俗话常说，今生不了道，披毛戴脚还呢，我转布施了，将来要还呢，他们替我还，我就不要还了。
这个要想通啊，啊，所以我们拿到这个赶紧辗转布施啊，纵然我不了道，将来还债有很多人替我还，啊，我也没事了，是吧？那么这是说的这个，这世尊在戒经里面讲的简单的供养。广言之，如华严所说这四供养、法供养，华严经上讲的多了，啊，讲差不多，将近有100种类，啊，那个讲的，非常丰富啊，就是第六回向章那一章经里面呢，大概就讲到将近有100种供养。成四者，左右四后啊，这个就是佛老爷啊，这个伺候啊，别人。这个地方讲是讲众生呢，啊，就是伺候一切众生，时时刻刻照顾他，时时刻刻帮助他，啊，就是这个意思。习戒正知无空过者，言历史之久，供佛之勤。这是释迦牟尼佛举出自己亲身修持的例子来告诉我们，他在过去生中遇到这么多的祝福啊，都是尘世供养，没有一尊佛空过的。那么说出这个意思在后头，为显不及受持此经之张本也啊，用这个来做一个基础啊，来比喻啊。若复有人于后末世能受持读诵此经，所得功德与我所供养诸佛功德百分不及一千万亿分，乃至于算数譬喻所不能及。世尊修这个福报啊，历5量劫。我们看到非常羡慕，我们到哪一生哪一世啊，才能修这么大的福报呢？这佛这么跟我们一说了，我们觉得不难呐，啊，我们要想修啊，真正发心，确实所谓的后来居上啊，后生可畏，我们在后面可以赶过去，那就是一定要依教奉行。我们看注解，于后末世，这一句呢是在讲正是指我们现代这个时代，正当末法指今世，就是指的我们现在。为末世众生又能受持读诵此经之功德，比我供佛之功德，我则不堪与之相比，算数比喻皆不能及。如来是真喻者、实喻者、如喻者。所谓如喻，完全讲的事实真相，没有一丝毫夸张，也没有丝毫隐瞒，事实怎么样的就怎么说法，这叫如喻。我们要相信佛的话，其中道理很深很深，我们是不明其理，所以产生疑惑。但是
要是稍稍通达大乘教义，虽不能够很明白，也能够略知一二。为什么呢？末法时期众生的根性裂了，烦恼情执很重，而社会呀，诱惑的力量又比古时候不晓得强了多少倍，五花八门在这里诱惑，你还能够不动心？你还能够不执着，还肯相信佛讲的这些话？现在人要听到这些话，这些话太古老了，不适合时宜了，应当要淘汰掉了。现在人都是这个看法了，你还能相信以为佛的话是真实，这就了不起了。这一点呢，就是不可思议的善根福德，又能真正依照经上讲的去做，能够一切放下，为一切众生牺牲奉献，这还得了。大家明不明白？你要不明白，我告诉你，你过去生中如果没有供养无量无边诸佛，甚至你供养的诸佛超过释迦牟尼佛，你今天才有这个善根了。善根绝非偶然。在《金刚经》上，《无量寿经》上讲啊，你不是凡人呐、啊。既然有这么样深厚的善根，为什么没有成就呢？前面讲了，你懈怠懒惰吧，你不肯放下吧？那可能你修行的时候，在释迦牟尼佛以前呢、啊，释迦牟尼佛是你后期的呀，他都成佛了，我们今天还当凡夫。所以听了这个经呢，能信，能愿能行，这是无量劫深厚的善根。所以你明白这些道理，就觉得这个不是世尊，不是夸大的话，讲的真的是事实。因持经者根器之力钝。功恨之深浅有种种不同，故比较不及之程度，虽有如是高下不同也。这一段话是决定不能成的。为什么呢？因为经上说的，这个能够在末世的时候能受持读诵此经所得功德，要跟释迦牟尼佛比，有的人呢，释迦牟尼佛是百分不及，有的人是千分不及，有的人是算数比喻不能及，这个里面差别很大了。那个百分不及一的时候，只比释迦牟尼佛多一点点，不太很多啊。这就是什么呢？根器立顿，功恨深浅。根器立顿呢，是讲过去世，过去世往昔所修的这个善根福德因缘不相同。功恨的心是这一生，就现在这一生情度不同。有人勇猛精进。有人呢就比较上懈怠懒散，这是前功恨前世是讲现在的，
由于续根跟现在程度不一样，所以它比较功德里头前身差别的程度很大。此是第五次教行经中啊，前面我们已经看过四次，这个地方是第五次啊。一次比一次深广啊，换一句话说的，这个经文呢，越往后，我们竖听修持功夫啊，一定是逐渐在提升。所以，越是后面的比较呢，一定超过前面。这一次是设在罪业消灭、当得菩提之后啊，啊，所以世尊呢，只好用自己供佛这一个例子来较量持经的功德。亦若曰：少持读诵此经，便得除障，便得受记。这话是真的。其我昔日未受记前，立无数之劫，执于无数佛，但知供养尘世之所能及，那个供养尘世修福啊。所以他讲的是在燃灯佛前啊，因为燃灯佛才给释迦牟尼佛受记啊。燃灯佛前所供养尘世那些祝福，那些祝福没给他受记啊。啊，那么这个四根理都为我们显示的很清楚很明白。末世众生，如果你要依照这部经真正去做去修持，你就得福受记。不仅仅是除障，你就得福受记。得佛受记当然比释迦牟尼佛这个福报要大了啊！释迦牟尼佛供养那么多佛，没得佛受记。你在这个时候受持读诵，你就得佛受记啊！所以从这一点上明显的超越供养尘世所不及的，抵止受持此经，这是确确实实、明明白白为我们指示出来。一切菩萨供养尘世诸佛，不能跟你相比。为的是什么？因为你受持金刚般若波罗蜜。以经中意趣，是开佛之见、是佛之见，果能受持，便是悟佛之见、入佛之见。这个解释越说越明显，越说越透彻，越圆满。世尊为我们开示，这个开示实在讲不容易啊！一般人呢常常讲：“哎呀，请你老人家给我开示开示。”这个开示变成口头禅了。其实开示不容易，请你给我讲一部经容易。讲开示不容易，那讲经什么？我依照经给你讲啊，讲的人听的人都没有开悟啊。开示可不同了，开示是
那个开佛之见、是佛之见呢、啊，天地人啊要悟儒啊，天地人不能悟儒，那个开是不叫白开白失了。所以开始难啊，开始难，讲经容易啊，啊，开始要什么人呢？明心见性之人，啊，他自己没有明心见性，他凭什么开始？啊，佛智之见是什么？金刚般若的知见就是诸佛如来的知见，因无所住，不住色身香味触法，二心不识，这是佛知佛见呐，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啊，能得的三心不可得，所得万法当体皆空也不可得。这佛知佛见呐，我们是不是真的有呢？是不是真正把我们轮回的知见确实转过来呢？那一转过来，你就是受持金刚般若了。你这转过来就是悟入啊！所以诸位要了解，佛法跟那个世间书籍不一样，一经通，一切经通，金刚经通了。世尊49年所说的那个大藏经，哪一部你没通啊？你步步都通了。你今天为什么今天展开来的时候你看不懂啊？你没放下了，你心不清净啊。你要彻底放下了，心里的地球一丝不挂，干干净净的。经往前一摆，你这个星光一照，就明了了。大经上所谓六根门头放光动地呀，啊，眼耳鼻舌身都放光啊，那个经典什么意思？就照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哪有不懂的道理呢？啊，我们自信的光明为什么放不出来呢？妄想分别执着，在华严上说的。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啊，所以会学佛法的人一门深入啊，修什么？清净心而已。学得太多，修得太多，顶多你将来在这个世界上得一个佛学博士的头衔，没用啊，一窍也不通啊，那是搞佛学的，不是学佛啊，学佛才能了生死，才能成佛作主啊，搞佛学的人不行啊。我初学佛的时候，啊，好像刚刚见李老师没多久，啊，很早他就告诉我，啊，他提醒我，他说你真正发心学佛，古人不学苏东坡，今人不学梁启超，那这两个都是佛教里很有名的，了不起的大人物啊。这两个人都是学，都是搞佛学，不是学佛，
没有成就啊。这李老师警告我，就是不能搞佛学，要学佛。一精通一皆清，一切精通，你能相信吗？因为不相信怀疑，所以才去涉猎许许多多的经论啊。其实古人有最好的榜样给我们看，六祖慧能大师。他不认识字，没有听过经，没有闻过法，他凭的什么呢？心清净。所以在卖柴的时候，柴卖了，钱拿回来了，回家的时候走到一个旅店门口，不是门口，窗口，有一个人在里面念《金刚经》，他一听，越听越有味道，听出味道出来了，站在那里听，念的人还没有懂，他听懂了。于是乎他请教他，你在念什么东西？哦，念得这么好。他就告诉他是《金刚经》从五祖那里传过来的，他才晓得有这么回事情。他把他自己听的这个心得感想说给这个念经的人听，念经的人佩服得五体投地。他说你这种人才应当去见五祖，应当去向到那边去求法去。他就动了这个心。到了黄梅，你们坛经都念过啊。五祖给他没讲几句话了，就把他打发到草房里去做苦工去了。一直到第八个月，五祖才出了个题目，叫大家做几首偈来给他看看，他要传法了。第八个月，他跟五祖没见过面的，八个月没见过面的，所以没有见过面呢，那是心照不宣的。五祖也知道有这么一个人呢，他也晓得五祖的意思。传法的时候，半夜三更跟他讲《金刚经》，还不是讲大意义的，那哪里是细讲呢？讲到应无所住而生其心，就不要讲了，全都明了了，都通达了。你看他没有学过《法华经》，没听过《法华经》，他能够跟法达禅师讲《法华经》。法达念《法华经》念了十年了，念三千多遍了，那个经一天念一遍呢，三千多遍要十年了，十年不通啊。到那个地方，因为礼拜的时候被六祖看到了，他见六祖礼拜头没有着地，大概心里想，六祖不认识字，没念过书，我受持十年的《法华经》很了不起，值得骄傲了，头没着地。所以起来的时候，六祖就问他，他说你一定有值得骄傲的地方，用现在的话说了，你一定很值得骄傲，有值得骄傲的地方。他就问他，他就说出来，念过，这个《法华经》呢，念过一万遍了。那么五祖六祖就问他法华的大意，答不出来，这个才服了，于是乎才请六祖开示。那真是开始了，不是假的开始。六祖就跟他说了，我没听过《法华经》，我不认识字，没听过法，你念给我听。他就从《法华经》从头念起，
念到第二品方便品，法华经二十八品，念到第二品，刘祖师不要念了，这个经我全知道了，给他一讲，法大就开悟了，这个时候再拜啊，头着地了，佩服到五体投地了，你看，法华没有念过，他懂了，他不是不懂啊，不但念经懂啊，论也懂啊，你看《坛经》里面讲的那个八十，那个讲的多好啊，真叫言简意赅呀，讲的话那么简单几句，可是法相这种东西被他讲尽了，没有一样不通啊。所以聪明人啊，从根本修啊，根本是清净心啊。你学一样东西，你容易得心清净，容易成就。你学太多，学太杂，就是今天讲的面子好看，哎呀，我广学多闻，面子很好看，搞名闻利养的走那个路那是对的，真正修学的不要名闻利养。问我什么，我什么都不知道。印光老法师就问他，我只会念一句阿弥陀佛，我什么都不会。真正修行人呢，真正佛菩萨什么都不会呀。你再去看看华严经，五十三参，五十三位善知识，善财从具参法，他获得个善财说，我只会这一样，其他我通通都不会。其实他什么都通，没有一样他不通的，他什么都不会。谦虚尊敬别人，自谦而尊人，这个是修行人本地风光啊！就是这样子，丝毫炫耀都没有啊，老老实实，规规矩矩，这个人有成就啊！这样的人才能度世啊！希望人人都老实，人人都规矩，天下太平了啊，哪里还会有动乱？人人都觉得自己很了不起，这个社会不得了啊，天下大乱啊。好事要做，不要被人家说，哎呀，某人是好人呢、好人就多多好多事啊。不要人家赞叹你是好人，不要人家赞叹啊，哎，你很能干啊，你很了不起，那都不是好事情。规规矩矩做个老实人。这样就好。多被人家骂几声，消业障啊！不要被人赞叹了，被人赞叹啊，福报都消掉了，都爆掉了。那赞叹是福啊，福就爆掉了啊！不要被人赞叹啊！希望人家多责备，多骂几声，这个对自己决定有好处。所以。开示啊，不容易啊！开示一定要明心见性啊。那么现在习惯都是这样讲。如果有人请我们讲开示，我们要合掌恭敬，不敢承担啊，只能够说给大家讲几句废话啊。你们一定要找麻烦吗？是不是？我们只好讲几句废话了，给大家添一点啰嗦啊。所以开示之后是一定勿入啊，
那么经过开示，《金刚经》就是佛对我们的开示。我们了解经义，依教奉行，信心不逆，就是受持。果然信心不逆，这个误入虽然不时有太大的误入，多少会误入几分，这个一定的道理。你这个误入越来越多，年年会增长，月月会增长，所以你的生活就法喜充满，这个快乐就是逐渐逐渐，这个境界一天比一天好。所以无数七宝时，生命时，都皆供佛，皆不能及，理在于此啊！这道理在此地啊！这么一说呢，我们对佛在经上讲的话可以相信，真的是有道理。